一班怀疑买咗烂尾楼嘅港人买家齐聚商量对策。佢哋2013年经本港地产代理购买惠州一个楼盘楼花，原定2015年落成嘅楼盘，至今仍然系一块烂地。潘婆婆原本谂住买楼养老，如今欲哭无泪。本来谂住晚年呀好好啊，有大佬啊，大陆嘅楼成400几万港币，好靓噶啦，点俾人话人哋都话有冇人敢买法啦、啊？山卡拉东惠州400几万港币，唉，咗攞嗰啲钱嗰阵时喺香港都买到楼啦。现时楼盘仍然杂草丛生，估计大约有80个港人买家中伏。若果一个单位卖300万人民币，估计涉及2亿4千万人民币。一众苦主聚首，先至发觉卖家蛊惑。他们发现大部分买家签署的合约都没有法定效力。有买家签的临时买卖合约其实是楼宇认购书，但亦都有人签署的是诚意确认书。亦都有买家签署的文件原来是买高尔夫球会籍再送楼，只有少数买家真是购买单位的业权。内地买楼流程同香港有分别，地产界人士同内地律师教路，买家必须确定发展商是不是有国有土地使用证、商品房销售许可证等5证齐全。内地律师陈志荣指，内地买卖楼宇通常无需律师在场，买家留意合同上要有当地房屋管理局的鉴证章，这个章等于合同被认证和杜绝一屋两卖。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